江承贤、Gary、裴振南等人，十六日为知名品牌站台。李秉宪爱妻李明婷是出了名的时尚人妻，不落人后的穿搭品味让她成为各大时尚活动的常客。今天她选择简单黑白色调展现干练，整体穿搭显得利落。堪称嘻哈界门面的 Gary 一现身则是 swag 满满，撞色短靴，吸睛打扮，潮到出水。池珍熙穿着一身笔挺西装，帅气度破表，成熟大叔的魅力无法挡。Thank you.